calle. Vamos. Muero, muero. Me puso fan de un yoga. O cabrón. ¡Suscríbete 真的胆脏毛啊！我有时真佩服你们这帮香港的小混混，一条命还真不值钱。我一帮小混混呢，不多，生不成，根本三名帮农民始终留了你。你凭什么？兄弟情。这里是公众地方，如果发生什么事，我不负责任。 就是人多欺负你们人少。我想挖人多，还是少？那又怎么样？最主要的是枪头指向谁？ 咁你要睇清楚枪头指向边。大飞，我大飞份人平时系咧咧啡啡，沟亲啲女咧唔系做武小姐啊，濑嘢嘅。啊，突然间有件台湾妹咁索嘅俾我 check 喎，我梗系食得唔好嘥啦。顺便睇下你搞边科，点知逼住我做红兄卧底，冇计。大飞，丁姐如果有受伤。 我三年帮不会放过你的。阿松啲，你们太简单啦！丁耀，话俾人听，点样害雷公，点样教我俾山鸡同埋靓仔男？你乱讲！你枪头指着我，怎么说都随你啦。要证据啊嘛！好彩我识做戏，炸你掟个落海，然之后搵人捞翻个上嚟。如果唔系，真系死无对证。丁耀，你心真狠！ 居然想杀我灭口！丁瑶，你必须要给我们三联帮一个交代。赌场暂停营业，三联帮与红星的误会，此事一定会给你们一个交代。这个人让我们带回台湾。兄弟，那么怎么处置他？当然我们要带回去，行堂发落。我想跟他说最后一句话。 你知不知道，你是我一生中最爱的女人。
我俾人糟蹋佢。点解食出嚟两顿？关事嘅，系嚟澳门客啫。翻去搵到九叶，冲个凉就冇事噶啦。喂，冲凉去打领好啊！啊，卧底我做完啦，铜锣湾揸飞人嘅位系你嘅。以后有边个唔妥阿南哥，即系唔妥我大飞，信唔信啊？得啦。岁月无情，仍愿意。由而家开始，陈浩南呢个名喺铜锣湾冇人会唔识嘅。